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款 ASUS 的 ROG Phone 7 Ultimate， 它的立体声双喇叭的音质音量表现。那我们现在把声音开到最大，然后播放。好，接下来是我们安装了散热背夹，同样的音乐片段我们再播放一次。那我们一样先开到最大声，好，播放。好，它的喇叭本来的声音效果就蛮不错的，低音很浑厚，那加上这个散热背夹之后，加上这个重低音的效果，可以很明确的感受到它的声音又变得更加的扎实。那不知道各位听完觉得效果如何呢？